Hello， 大家好，我是 Luna， 欢迎收听今天的泰服小时光。那泰服小时光呢，是一个专门讲泰国 BL 剧集的节目。如果你也喜欢看泰国的 BL 剧的话，一定不要错过我的 Podcast 哦。那我们开始今天的节目吧。萨瓦迪卡，我是 Luna， 欢迎收听今天的泰服小时光。我们将要来聊到的是 La Prairie 雨中听见我爱你的第9集。那这一集呢，其实我看到一半的时候，我还蛮热血的哦，我直接对着画面一直大喊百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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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没有？好啦，就在这一集里面呢，那个女兽医 Dream 呢跟 Nala 抱在一起的时候，那个画面超美的，有没有？真的很希望他们可以在这一集的最后，不是这一集，这一部戏的最后面呢，很顺利的在一起，佳偶天成，女女恋可以结成佳偶，这样有没有？那各位听众朋友，如果说你不知道我讲的是谁，女兽医是谁，你应该知道我讲的女兽医是谁啦。因为这部戏里面呢，我一直觉得爱奇艺的翻译很奇怪，因为像女兽医的名字，它的英文名字是 Dream， 就是梦想的那个英文 DREAM， 可是他就是把它翻成纳林，我真的不知道他为什么可以把它翻成纳林。请问一下各位朋友，你觉得 dream 这个字可以翻成纳林的原因在哪？可不可以跟我说一下？我真的觉得很奇怪。好啦，那如果说你喜欢这个女兽医的话，就是说如果你有看过 End of Love 学长的爱情攻心集或者是爱情力学的话，你一定会对他演的伊娃这个角色非常的有印象，我超爱他的，我觉得他演的超好，所以呢他有演的戏我都会稍微追一下看一下这样子。而且这部戏其实一开始的时候，我其实有一部分是因为他有演，然后我看得很开心这样。那大家也知道啊，就是 BL 剧的话，对于女演员来说就比较吃亏嘛，他们永远就是只能演什么前女友或是闺蜜而已，真的很可怜啊。还好有没有？去年到今年的那个今年啊，那个粉红理论很红嘛，对不对？ JP 很红，所以呢泰国现在也开始拍一堆的百合剧，就是所谓的 GL 剧演 Dream 演伊娃的这位 Austin 小姐呢，她呢也演了一部，她也接了一部 GL 剧，那今年基本上好像是会开拍啦，那希望她也可以靠这个百合剧大红大紫起来，因为我觉得她演技真的很好，而且她接的角色我觉得她应该有挑过吧，她接的角色其实都是属于还蛮有主见的这种女生，所以我觉得她很适合演百合剧里面的一些角色。那我当然是很希望她可以大红大紫，因为我真的还蛮爱她的，她真的演得很赞很好。好啦，那如果你还有看过去年的另外一部 BL 剧叫做 My Secret Love， 就是我的秘密恋情这部戏的话，你可能会对这一集里面Sendai的老家非常的有印象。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这两栋房子呢，其实就是 My Secret Love 里面呢 My Secret Love 里面呢两位主角住的那两间啦。那这一集里面我觉得最帅的就是 Senu 啊，整个很赞，很有大哥风范，不过剧情真的跟他没什么太大关系啦。上一集呢，我本来猜说是不是大哥要出来就是作乱一下有没有之类的，结果这一集呢，其实单纯只是借由来找他这件事带出一些两个主角之间过往发生过的事，这样子的安排其实我个人觉得是还蛮不错的。因为有时候我往往会去预测一下剧情，就是说可能会有一些人带来一些比较大的障碍之类的，因为其实爱情剧大家都知道嘛，就是你演久了，就是障碍越多，可能会让这两个主角的感情看起来更动人，有没有？可是有时候如果说这个坏人演得不好的话，你就会觉得他就很多余。那Senu啊，在这一集里面，其实他唯一的功能就只有呛他自己的弟夫 Pat 而已，后面基本上都是走温情路线，而且还是我没有想到的温情路线，所以其实我还蛮吃惊的。整个安排我觉得不错啦，因为我很吃这种阿嬷疼孙的戏，你知道吗？因为你在这一集里面 P 真的好可爱哦，就是演这个 Pat 的 P 真的很可爱，他真的很可爱，他各种跟他阿嬷塞奶的表情真的超可爱，可爱到我都觉得好，我收你来当我孙子好了，你真的好可爱哦，每天有这么可爱的孙子跟我塞奶，我当阿公阿嬷心情一定超级好，好不好？而且在这一集里面最可爱就是那个嘟嘴巴，我给满分，我有截图，大家可以去我的粉专看。阿兰这一集呢，其实剧情算蛮简单的，主要都还是集中在两位主 CP 的身上，这是一种很重要的事情哦。很多戏有时候会失焦，他为了要去铺成某一些线，他就会把那个主要的焦点放到别的戏身上，或是放到副 CP 身上，有时候他会去冲淡一些主线上的一些内容。可是这一集就算是在讲一些过去发生过的事情，可是呢，他还是把它聚焦在主要的两个人身上，就是 Pat 跟Dai 身上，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事情。这一集里面呢，他们讲到过去的事，我真的觉得就是很老梗，真的是很老梗。我说很老梗的原因是因为其实有时候很多戏会去铺陈
这2位主角可能在还没有正式认识之前，他们就可能互相遇到过。以前的戏会这样，现在的戏不见得会走这种路线，所以看到这样子的内容的时候，我是觉得真的有点老梗，可是又还蛮浪漫的整个还蛮甜的，所以我是觉得还蛮能够接受的啦。当然就是说这部戏其实它在编剧上的一个铺陈，常常会告诉所有的观众，就是这2个人一直很有缘，这也是爱情戏的一个基调嘛，所以我觉得是 OK 的。好，在开头呢，这部戏大家当然还是在山上啊，一开始就是先告诉我们大家，龙凤在被迫加入这个群组之后呢，整个人就昏迷不醒啦。好，但昏迷不醒，其实大家也知道，在那个狂下大雨的时候，他还倒在那个泥巴路、山路上面，全身应该很脏，对不对？大概是我们的沈田呢，就是把他扛回来，拖回来应该也差不多。我觉得以田的个性，可能用拖的，有没有？他非常的没有良心。好，那不重要。可是你知道吗？龙凤洗得超级干净，很干净，不觉得干净到有一点奇怪吗？好了，那这边其实我突然有想到一件事情，因为从原本的设定上面来说呢，龙凤呢之所以会去罹患这种雨天失聪症候群，大概是因为这一天是他20岁的生日，因为沈代也是在20岁生日那一天呢，开启了这个雨天 WiFi， 有没有开始听到他的灵魂伴侣说话？可是为什么龙凤的生日田会竟然不知道呢？田当然是不会知道的，各位想想看，他们之前根本就是仇人关系。请问一下，田这种个性的人，你看了8集9集下，你觉得沈田这种人会去问龙凤说你什么时候生日吗？当然是不会嘛，对不对？而且如果他去问他生日的话，龙凤一定不会跟他讲，龙凤一定会问他说你是不是要诅咒我？你是不是要去下咒？要去那边插草人？你猜我的生日你说所以沈田一定不会去问。那龙凤的个性呢，也不是个会讲我今天生日大家来帮我庆生好不好的人，拜托一下，前几集就告诉你他在学校根本没朋友，好不好？所以他根本就不会去讲这件事情。我个人是严重怀疑呢，他倒下去的那一刻就是他20岁生日啦。好，那我们刚才不是说到过这个龙凤躺在床上超干净的吗？我真的怀疑沈田你是不是偷偷把人家龙凤扒光光洗澡？你说，不然你看看上一集，我前面是不是有讲山路呢、泥泞地呢？不管你是把它扛回家，扛瓦斯那样扛回来，或者是用拖的，怎么可能身上这么干净？这不是擦一擦就算了，你绝对是把人家脱光拖去洗澡，对不对？沈田你一定干了这件事情，只是不让大家知道，我们就当做不知道好了。田呢在睡觉的时候还握着龙凤的手睡着了。我真的觉得这个地方我很想问田，你是不是真的喜欢上人家龙凤，还是你只是睡觉的时候习惯握个手这样子？那龙凤一醒来就是觉得沈田你是不是流口水啊？不是他就觉得奇怪，我为什么会在这里？不过呢，我想大家应该都知道，他最大的疑问应该是为什么我被加入群组？那大家把沈代救回来之后呢，龙凤就开始魂不守舍。我觉得他应该是在想说，我到底要干什么办？现在可以退群吗？现在退群 OK 吗？为什么会变成这样？这一集呢，其实插曲刚好就放有龙凤和田唱合唱的这个版本，就是开头片头曲的这个版本，原本是 Boyzone Pop 唱的嘛，但是呢，这个制作单位很有心他有找主 CP 跟副 CP 都来唱这2首主题曲，所以呢，这一集的插曲刚好是呢片头曲那一首歌，然后是由龙凤跟田这2位演员，就是演这2个角色的演员来唱那个版本。我看到那个歌词的时候真的是笑翻，因为那个歌词根本就是在讲龙凤现在的感觉。原本的曲子呢，它的意思是可能因为爱上某个人，所以睡不着觉这样子。可是现在龙凤呢，大概就是震惊到睡不着觉吧。好了，那回到营地之后呢，帕特跟代呢就顺便呢暂时分开去跑那个剧情。帕特这边呢就是跟大家宣布，我跟沈代交往了，晚上还要准备开萤火趴。那沈代这边就比较特别一点啦，他等于是帮 Nara 这个线收一收。我觉得编剧安排这一整段去收 Nara 的线，其实是蛮棒的一件事情。一部分当然是完全把Pat 可能被 Nara 纠缠的可能性全部都断掉，也就是说他后面基本上应该不会有任何再去有 Nara 出现纠缠介入当第三者这件事，因为现在第三者200%就是龙凤嘛。另外也是让沈代完全安心。这一集的预告呢就告诉大家，下一集开始呢就是重头戏要来了这一集里面呢 Nara 呢是主动去找沈代，要让他安心。他虽然还爱 Pat， 但是也知道 Pat 不爱他了。那沈代的态度就是告诉 Nara 说，我不是因为吃醋我才去搞失踪啦可是吃醋是导火线，我知道。沈代你不敢讲，我帮你讲。那这一段最有趣的部分呢，其实是最后面 Nara
你到底跟神代说了什么？各位朋友，你是不是很想知道 Nara 跟神代说了什么？前女友到底教现任男友什么样的技能？各位朋友，我超想知道，你是不是也想知道？编剧你千万不要忘记你埋了这个梗，后面一定要演出来，好吗？好，那晚上的萤火 party 呢，我们的这个 Pat 跟神代呢就疯狂的晒恩爱。那为了不闪瞎大家，在这边没有吻戏，这一集基本上都没有吻戏，我 OK。好，这一集呢，其实我觉得算是蛮温情的一集啦。那女医生 Dream 呢，就是带着 Nara 一起来参加这个萤火 party。原本呢，我还以为 Pat 的2个男同事呢会去追 Nara， 我真的很希望 Nara 可以有个好的归宿，因为她其实是真的是一个很明理的女生，而且她是真的祝福 Pat 跟神代可以好好在一起，真的是一个很好心的人。结果呢，这2个男同事呢，前面几段如果你看完这一集就会发现前面几段都有稍微拍一下，好像他们对 Nara 有兴趣，结果后面根本就是对人家没兴趣后面就是百合万岁。好了，我们这个等一下再说。那萤火趴这边呢，就玩起这个真心话大冒险。伦冯呢就被逼问出有暗恋的人，可是他很聪明。他说一个真心话只能问一个问题，直接呢就给他这样闪过去，完全不说自己暗恋的人是谁。另外呢，伦冯呢挑战 Pat 的意味非常的明显。他这边玩真心话大冒险的时候呢，因为 Pat 选大冒险嘛，所以他一口气呢就要 Pat 灌一整瓶酒。Pat 哪有在 Pat？ 你敢说林北就敢做，拼的拼林北加不得惊，就给他一瓶给他灌下去。可是各位朋友，我还是要跟你们说一下，这样喝酒真的不 OK 哦。最近有很多新闻，有没有？如果你有看那个新闻的话，你都会知道有一些人就是在网络上有没有为了蹭流量，为了要流量，直接一次跟网友拼酒，拼2-3瓶，就是这样给他灌下去，拼命的灌，然后就直接物理往生跟处理碱。各位朋友，喝酒这件事情我其实不能说我反对喝酒，虽然说我本人不喝酒啦，可是我真的觉得喝酒还是要控制一下量会比较好一点，不要以为喝酒不会死人，现在喝酒是会死人的，好吗？之后呢 Pat 在那边转那个瓶子嘛，就转到 Nara， 加上之前呢神代已经跟他说呢，我已经跟 Nara 聊过了，你们2个就去好好聊聊。他们2个呢就去旁边把事情讲清楚。那神代当然是跟着过去啦，他也怕出什么事嘛，对不对？那如果说呢，你有曾经爱过某个人，可是之后你突然发现你不爱他了，对他没有任何感觉，如果你有这样的经验的话，我觉得你应该可以体会到 Pat 的感受，因为我个人就可以体会这种感受。有时候你很喜欢很爱某个人的时候，你会很希望跟他在一起，可是如果说某一天你猛然发现你真的不爱他的时候，你知道那个感觉就会完全消失。这边呢其实算是很理想化的去演出一段好聚好散的内容吧。可是现实人生要这样好聚好散，我觉得真的是很困难的一件事情，真的是很难很难。如果你有经历过，你大概会知道说真的太难了。那 Nara 的这个角色呢，他其实当然是理性上可以接受了，和 Pat 继续当朋友。可是呢，当夜深人静的时候，要面对自己的时候，那个悲伤还是会整个浮起来啦。而且呢，俊来安慰他的时候，他其实有回答俊说，今天 Pat 跟他说这些话，他是觉得他心里面的一颗大石头放下来。有时候很多事情说清楚了，想明白了，其实你内心会有一种轻松的感觉，这是没有错的。可是有一件事情还是很重要的，就是 Nara 之所以会来山上，就是因为他还很爱 Pat。他虽然接受了事实，可是心里面的那个难过跟悲伤真的是很难停下来。这个我相信有谈过恋爱的人，你们应该都知道。当然我也知道了，我也不是没谈过恋爱，对不对？好，那 Dream 呢真的很在乎 Nara。当 Nara 靠在 Dream 的肩膀上感叹恋爱好难的时候，你知道我看这画面，我也是觉得这个恋爱真的很难好啦，因为恋爱这件事情，我真的觉得靠缘分啦。很多事情真的很工作上的事情，赚钱这件事情，有时候真的是你努力，你就可以赚到钱。可是感情这件事，有时候真的是不管你有多少的努力，可能到最后都是不好。那之后呢 Nara 就哭进了 Dream 的怀抱里面。我看到这个画面的时候就觉得赞啊，你们2个一定要好好的在一起。在 BL 的世界当中，最幸福的就是男男恋跟女女恋，结婚的爸妈都会离婚，有够恐怖。在 BL 的世界当中出现男女恋，通常下场都不是很惨，有没有？下山回到曼谷之后呢，神代就跑去学校找整田嘛。那他们2兄弟去拿东西的时候，伦冯呢就不知道跟 Pat 说了什么。这一段呢
呢，我也觉得很奇妙，因为这一集里面很多这种梗，就是把大家很想知道的事情全部就不说，我就是不说，我就是埋梗。后面我要来玩连环爆炸案，我们都看得出来编剧的意图，我就让你埋这一集关系，你下一集一定会知道他们两个到底讲了什么。那神代呢，去清迈之前呢，他其实是把那只白色的猫，那是很可爱的招德呢，交给他大哥神牛来照顾。这一集我最失望就是我没有正面看到那只招德，我好多集没有看到那只猫，我真的觉得有点难过，你知道吗？我好喜欢那只猫，它好可爱，真的很可爱。这一集竟然又给我昏过去。我要把画面放大看哦，我说真的，我把画面放大看，那个背包里面根本就不是猫，那根本就是一团浴巾，好不好？哪有猫就那样不会动的？因为我没养过猫，我们家的猫才没这么乖，好不好？你给它放在笼子里面，你就放在那种背包里面，它们动来动去，它怎么可能就一团这边挂在那边不会动？根本就是浴巾，好不好？它卷起来的。那神奴的生活作息大概跟我本人一样，然后早上睡觉，晚上起床，所以他弟神代一直提醒他说：“神奴啊，你一定要记得睡觉。”那神奴的个性真的很傻，在帕特要离开之前，还偷偷在他弟夫的耳朵旁边，在帕特的耳朵旁边呛下：“你要是让我弟伤心，我的好力细，整个很帅，我喜欢。”帕特当然是没在怕的啦，主要在这边呢，他的心思都在他阿妈身上。原来呢，神代的老家呢，其实刚好是在帕特他阿妈家的旁边。那帕特其实之前还蛮常来找他阿妈的，可是平常大概跟隔壁神代他家是没什么来往了。这一集其实看完之后，我真的很想说，神代你第一集看到帕特，你1秒就晕倒了。这个帅哥住在你家隔壁这么多年，偶尔会来，我看也不是偶尔，常常来吧？你怎么可能对他没有印象？难不成你就是命运捉弄，每次都向左走向右走都没有遇到对方，这会不会有点太夸张了？好了，那编剧要这样设定我也是没有办法啦。人家向左走向右走就是很浪漫嘛。好了，不管，我们来算一下那个时间序啦。帕特呢来找他阿嬷的时候大概都会住在这里。2年前呢，神代满20岁的时候，雨天失聪症候群那个群组开启之后呢，刚好帕特也常常来这边陪他阿嬷很多次，而且帕特呢也还很开心的跟阿嬷说，我有听到灵魂伴侣的声音。可是之后就没有声音，因为神代就2年都不跟人家说话，已读不回。群组里面已读不回，而且这群组还不能退群，我高可怜。那因为神代呢每天在那边哭，他在这个时候呢就每天在哭。那住在隔壁的帕特就觉得很奇怪，每一次只要我来住在我阿嬷家，你就哭。像是哭三小的，是你觉得我来这边住，你觉得不爽，你一直哭吗？当然不是啊。那阿嬷就跟他孙子说，那隔壁的小帅哥就可怜哦，他老爸老母真的没事挑他生日宣布分手，宣布分居，诬告不良心。我要是他阿嬷，我一定会这样讲。他妈的是哪一家的爸妈？你跟你儿子有仇是不是？一定要挑在儿子的生日宣布分居？你早一天不行，晚一天不行，你一定要挑在你儿子生日那一天讲这件事情？你到底是不是有什么病？一定要干这种事情？有没有？我是不是超在乎这件事情的？拜托一下，对你儿子好一点好不好？那帕特真的是个好人啊，他每天看到神代在那边哭，他就觉得很烦，不是啊，他就觉得这个小朋友真的很可怜，他就请他阿嬷呢送个甜点给神代吃，而且还写的小卡片去鼓励人家哦。那神代也有回礼啦，可是2个人大概就是完全没有碰到面，神代只有看到人家阿嬷，2个人都叫阿嬷当信鸽。好啦，反正阿嬷每天坐在那边晒太阳玩狗狗，这个当一下信鸽应该很闲啦。那最奇妙的事情是什么你知道吗？神代在他家自己院子里面哭的时候，帕特你不是去敲门安慰人家，你知道在别的戏里面可能会从2楼拿个大声公就喂小朋友卖个卡啊，这种情况去安慰人家一下，结果你不是去安慰人家，你是丢垃圾过去。你是有多少的自信神代不会把你那团纸拿去烧掉？你好歹也是个纸飞机啊、纸鹤什么之类的，有没有漂亮一点碎碎啊？那丢过去有没有？你扔一团纸是怎么回事？好了，反正浪漫爱情剧就是你扔一团纸过去，人家也会当成黄金给 Q 起来。帕特呢，你扔完之后，你竟然躲起来。你是怕东西砸到人家，把人家砸死，然后不，你现在是畏罪潜逃、造逃是不是？肇事逃逸是不是？你还躲着不给人家神代看你的脸，还在那边比个耶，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你可以跟我讲一下吗？我跟你讲，这种事情要是发生在我个人身上，我一定觉得这个人有病，隔壁的这个人一点无病。但我也承认一件事情啦，就是如果说我觉得隔壁有病，可是我看到他长得跟我们的 P 一样帅的时候，我当然就是觉得好没关系，这好浪漫哦。
好啦，人帅真好人丑性骚扰嘛，对不对哈？爸妈分居之后呢，沈代就搬出老家，直到有一次呢，他回来找田的时候呢，发现隔壁阿嬷过世的消息，这阿嬷跟他也很熟嘛，而且人家阿嬷多照顾他，都会安慰他，对不对？所以呢，我们沈代呢也很难过。上楼呢，听到隔壁的那个很好心的大哥哥你讲在哭，哭得超惨的，我们的沈代就开始报仇，也扔一团纸回去。好了，那个纸上面当然是安慰 Pat 啦，当然是写安慰 Pat 的话，麦克考啊，不要难过，我现在才知道你阿嬷过世，我也觉得很难过，我会在这边陪你可是呢，我还是觉得丢纸飞机比较浪漫，你不觉得纸飞机这样咻飞进来很有那个浪漫的感觉吗？你这部戏里面所有的场景都像拍 MV 一样，超级的梦幻，这么梦幻，你不觉得一台纸飞机这样飞开来，咻咻咻还会转2圈掉到这个我们的 Pat 前面的时候，这就很浪漫啊。好啦，你要丢一团纸我也无所谓，可是我不得不说，沈代你很厉害，你根本大鼓响品，你知道吗？你是怎么让那团纸可以飞这么久，穿越这么长的距离，还要穿过 Pat 他们家的窗帘，还可以闪过去没有被那个窗帘挡住弹出来都没有你这种准度，你这种手劲，你干嘛去当作家？你根本就浪费人才好不好？你要去当棒球队的投手啊，这投手我跟你讲叹气，你看大谷翔平现在赚死好不好？你真是浪费人才，不要做什么作家，去当棒球选手一定赢好不好？至于呢那个2个人呢扔完纸球之后就给他闪下去避不见面，我真的不懂，我真心不懂。大概觉得可能如果不小心丢到人家，有没有怕被邻居投诉还是说上次 Pat 丢完之后人就不见了，你要报仇一下好了，我们就当做是一个买个保险的行为嘛，就怕说丢到邻居不会送的时候会过来骂，所以呢要躲起来，不要让人家看到好随便，反正我不懂最后呢，其实反正2个人想起这段往事的时候，就各种觉得很棒啊，很开心，好甜哦，好爽哦，我们以前怎么这么有缘都不见面，你们2个根本同一个个性啊纸团丢过去，垃圾丢过去就躲起来，你们这样就是乱丢垃圾，知道吗好啦，是真的很浪漫啦如果不要用我刚才这么诡异的角度去思考这件事情的时候，你就觉得这画面很浪漫啊。我在难过的时候突然掉了一个纸团下来，那个纸团上面还有写了很多话安慰我，隔壁的人真的很有良心都有在陪伴我，心情很好，有没有？而且又很帅好啦，这个如果你不要用太现实的角度去看的话，你就会觉得其实还不错还蛮浪漫的。那这一集其实我觉得有一点像在过场的一个集数啦，它就是补一下，就是说沈代跟 Pat 他们其实在正式认识之前在沈代最难过还有 Pat 最难过的时候，其实彼此都在对方身边，我觉得这是一个还蛮不错的一个设定啦。那这一集其实就是走这种温情风，而且我真的觉得这一集光是看 Pat 在那边塞奶，我就觉得对他阿嬷塞奶那个画面，我就觉得好可爱好可爱。好了，没关系，没有什么太多的那种很重口味的甜腻的戏，没有关系，我觉得这一集这样就不错了虽然说比较清淡一点，但是还蛮温情的啦，我还蛮吃这种温情戏的这一集呢，后面这么温情，结束了之后预告直接修罗场，直接开打编剧你真的很懂，大家要看的就是这种比较激烈的戏。怕的人直接翻脸叫敦凤不要纠缠，还一拳给他猫下去。沈天呢也不相信敦凤说的话，他不信呢我哥竟然可以有2个灵魂伴侣，但是我一个都没有好啦，沈天没有说这种话在下雨天的时候3个人就在那边打来打去，我觉得这真的是一件很有趣的事各位朋友，有一件事情呢我想跟大家讨论一下你还记不记得敦凤在听到声音的时候，他听到的是沈代的声音之外，他有听到谁的声音？他有听到 Pat 的声音，对不对？我就超想问敦凤你难道没有怀疑过你的灵魂伴侣是 Pat 吗？你没有怀疑过其实你的灵魂伴侣是 Pat 并不是沈代吗？你有没有怀疑过这件事情？说不定你的真爱就是 Pat 你要不要跟 Pat 试一下看看好了，因为这一集呢完全没有下雨，我们下一集才会知道呢这个雨天群组到底是怎么运作的可不可以3方通话？我觉得应该是有3方通话啦。我觉得看预告里面因为 Pat 非常的生气，直接去揍敦凤，所以我觉得应该是 Pat 跟沈代在雨天对话的时候，敦凤插进来，然后他们2个人都听到敦凤的声音，所以才会演变成后续这种奇怪的状况。不能说奇怪，这种修罗场一般的情况我真的很期待好，那今天呢这一集差不多就到这边结束。这一集的 podcast 会比较慢剪出来，因为我今天下午要去看那个 GNTV 的 LOL 的演唱会那个现场直播，所以我等一下就要去睡觉，我没办法剪片，然后剪出来大概明天，大家稍微要等一下不过你听到这段话的时候应该是我已经剪出来了好啦，我怎么觉得我在讲废话
这集的 podcast 呢就到这边结束了。如果你喜欢我的 podcast， 欢迎你分享我的 podcast 给你所有喜欢泰国 BL 剧的朋友们，也欢迎你到我的粉专 IG 还有推特呢来跟我留个言，或者是来追踪我一下 follow 我一下哦。如果说要抖内我的话呢，也是相当欢迎，先感谢大家咯。那我们就下周见咯，我是 Luna， 萨瓦迪卡。